今天挑战全网最大烤肠，去整蛊路人，看看路人都是什么反应。做好了，我们现在准备出发。最困难呢？看一眼，不确定，再看一眼是什么东西？找个烧烤摊帮忙给烤一下，看他们能不能看出来。可以帮我烤一下这个吗？我们这边烤不了。再换一下。说好不算好，大家准备。烤不了吗？太大了，烤不了。但是没有一个人看出来是假的。这上面不是有吗？再凑近看一下。骗你干嘛？这个可以吃的。咬一口吧，熟了。我看一下。看得还挺起劲。也有这么甜。看呀，好吃吗？这种镜头吹一下好不好吃？好吃。最后小哥哥一起帮忙打扫了卫生。